这只猪再过几天就可以跳舞了，两条腿站起来跳舞，就跟我上一只猪是一样的，不过它们两个不是一个品种。挠，挠起来，挠。这是它出生的第12天，这只猪天资聪颖，武艺非凡。来，挠起来，挠起来，挠一下，小味就上来了。挠起来，挠，挠起来，快点，挠起来，挠，哈哈，太搞笑了，妖姬，它叫妖姬啊，大妖姬，呀，挠起来，咱们一起见证它的成长，以后它不光会跳舞。我还会教他转呼啦圈儿。来，跳起来，挠起来，挠起来，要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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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挠。挠一下，小味就上来了，是吧？